变态母亲把女儿囚禁在卧室，每天把不同的男人带回家，送进女儿的房间。10几岁的小姑娘就这么被亲妈当成了赚钱工具。直到有一天，小美终于忍不了了，当场咬伤了母亲送进来的老男人。母亲听到房间里传来男人的惨叫，立马冲了进去，结果被老男人重重的一拳打在了肚子上，还夺走了刚才付过的钱，随后就走进厨房清洗伤口。小美并不打算放过这个禽兽，就拿起刀冲进厨房，一刀扎进了老男人的大腿。男人对着小美拳打脚踢，小美被折磨得伤痕累累，可是男人还觉得不够解气，拿起了灶台上滚烫的开水，全都泼在了小美的脸上。这一刻，一个花季少女彻底毁了容，脸上那丑陋的疤痕在她心底埋下了永久的祸根，使她变成了一个极度阴暗的人。不仅是外表造成的不堪，更重要的是妈妈带给她的心理阴影。可是即便小美都毁容了，妈妈依旧继续逼迫她赚钱，还说如果不听话就要剪断她的舌头。小美忍无可忍，她必须要反抗，她一把抢过剪刀扎进了母亲的后背。但是他并没有直接杀掉母亲，而是把她拖进了集装箱，拴上铁链囚禁在里面。为了避免她喊叫，还割下了她的舌头。小美要把母亲施加在自己身上的残忍双倍的还回去。女孩把抓来的老鼠放进榨汁机做成肉泥，亲手喂给了被囚禁的母亲。母亲因为被关在这里极度饥饿，给什么就吃什么。小美用这种极端的方式折磨着母亲，她永远也无法忘记母亲给自己造成的伤害。她痛恨妈妈，更痛恨那些禽兽不如的渣男。长大以后的小美因为顶着一张毁容脸，就只能勉强去找一些清洁工的工作。这天她来到金姐的家里打扫卫生，善良的金姐和别人不同，不仅不会嫌弃小美的容貌，还把她当成亲妹妹一样照顾体贴，有时候还会教小美化妆。小美照着镜子再怎么打扮，都觉得自己依旧是一个丑陋的怪物。再看看金姐，那天生丽质的绝世容颜让小美好生羡慕，所以她心生邪念，要是能够享受金姐的完美人生该有多好。于是她半夜潜入金姐的房间，在她的脸上涂上不明药膏，之后就做出了一个和金姐相似的人皮面具，带着这张面具躺在浴缸里，想象着自己已经成为了金姐。直到这天，小美对金姐的仰慕戛然而止，因为她得知金姐找了个渣男当男朋友，而且还是个有妇之夫。小美生平最痛恨的就是渣男，现在她只觉得金姐无比的肮脏。小美因为小的时候母亲总往家里带禽兽不如的渣男来侵害自己，给她造成了无法忘却的心理阴影。现在得知自己最羡慕的女神的男友也是一个渣男，于是她又开始变态了。小美先是用迷药迷晕了金姐，然后用金姐的手机给她的男友发短信约她来家里。等男人刚一进门也被小美迷晕了。等金姐和男朋友醒来之后，发现小美居然用保鲜膜将二人绑了起来。小美为了满足自己的变态心理，命令金姐亲手了结了渣男男友的生命。可是金姐怎么能下得了手？随后小美就找来了一瓶硫酸，一点一点浇在男人的下半身，紧接着又倒进了男人的嘴里。男人疼得撕心裂肺的惨叫。金姐看到男友痛苦不堪的样子，不忍心让他再受折磨，于是心一狠，一刀下去结束了男友的生命。即便如此，小美还是不打算放过金姐，她往金姐的脖子上打了一针麻醉剂。等金姐再醒来时，已经被关到了一个昏暗的房间，这里正是小美小时候被妈妈囚禁的地方。现在她却把自己经历过的不幸强加在别人的身上。金姐想从窗户上逃走，结果走近一看，小美就站在窗边阴险地盯着她。或许今后小美会将母亲的残忍手段重蹈覆辙，所有一切的黑暗和不幸将会在金姐身上再次重演。一个被亲妈坑惨的孩子，悲惨的童年一生都无法治愈。